起头者也是落尾者。急性的人要承接家。愿上帝祝福听伊话的人，咱即马要来听上帝的话，是记在咧马可福音书第1章32节到39节。到黄昏暗日落了，有人带拢总有破病的，甲犯着鬼的人就回去，通城拢住入去门口，耶稣医好逐项病的人受病。各管做鬼，因为鬼歹医，所以唔准因讲。过早起，天入暗无，光时耶稣起来，出去旷野所在，伫遐走。西门甲同伴的人入找伊，已经拄着，就甲伊讲，众人拢去找你。伊甲因讲，咱去爱伊，到附近的坡头，互我通家当伫遐传道，因为我要为着即个事才出来。就去遍加利利，有因的宣传道理，各赶鬼，咱即马要欢迎牧师，甲咱正道讲解好。感谢大家平安。平安。现在今天所有感谢来祈祷。天父上帝，阮来到你面前，我一边向你祈祷，帮助你帮助阮对上帝话语中间这个困难，这个帮助，也互阮会当伫咧徛起伫咧这所在，为着上帝国做伙来拍拼。多谢你同心祈祷，靠耶稣基督信仰。阿门。我当毕业无偌久，新学生毕业了，去到教会开始做传道，拢有一段足艰苦的时间。因为逐礼拜拢感觉是毕业艰苦。你知影哦，新学生读足侪册，其实讲道的机会足少。做新学生去到教会实习，嘛无啥物机会讲道，一学期看一遍。咱一毕业的时候，拢惊着吼，因为忽然间才知影讲啊，咱系吼，逐礼拜爱讲道，紧张到要害，就真款的困难。所以特别是咧台湾的庄脚所在吼，你知影阮做新学生的时阵，当出来时拢真少，去到庄脚的吼。有当时因拢讲就敢若你知影吼？你是大人，即个庄脚所在对传道足尊敬，拢叫阮先生。总是伊讲，这先生吼，敢若阮孙的，甲阮孙差不多。嘛真客气，总是有当时阮讲道，阮知影讲家己无够赢，所以嘛，谦卑吼受教，总是大家人听嘛会互阮意见，所以有当时讲迄个礼拜日讲道煞吼，迄个讨论拢变做讲道规划，我当时足紧张，迄个中间我捌听到讲，无错，敢会当互传道人，敢会当互迄个即个讲道吼，互人安尼感觉较爽快。我逐遍拢安尼咧反省吼，安尼敢若一直消停落来。你看人咧电视咧讲道吼，讲真够该看不了吼，互人安尼感觉真好看，真有气啦。一礼拜中间吼，咧社会游活转来了安尼，
敢若闹风期的迄个地位啊，啊来到教会吼，咱得到搁一边得到气力吼，啊同我出。我想讲咱嘛袂歹啊吼，咱嘛袂歹。啊，总是感觉良好，感觉真好。我想有一寡物件吼，都爱小可注意。对遮我搁一遍看咱在读的这个故事，咱已经看讲耶稣是一个有权威的人。咱顶礼拜看，因为伊讲道有权威，所以咱看见讲伊对人的问题吼，伊逐项拢袂算处理，袂讲看见讲人迄当初会理解二元论啊，吼，灵魂甲肉体，灵魂甲肉体，所以咱伫旧约新约新约圣经特别咱一直看到，医病赶鬼，医病赶鬼，医病赶鬼，肉体灵魂。对安尼了后，咱看见讲，患病的人拄到耶稣，伊的问题得到解决；灵性有问题的人拄到耶稣，得到解决。我毋知你感觉安怎？我会记得在台湾也好，在美国也好，若有人来迄个特会啦吼，特别的聚会中间。可能是是，若是培灵，就是报道的。了后有需要的人来到头前替伊祈祷，有迄种医病赶鬼，迄人拢特别多，人特别足多人。第二天、第三天然后特会两三天迄人就愈来愈多，因为听讲昨昏发生啥物代志，杀人袂行路，过行路啊，病得就好，人就愈来愈多。今仔读这段圣经，我嘛感觉有迄种感觉吼。咱顶礼拜看见讲，耶稣医病赶鬼了后，你讲一头落山的时阵，有人带所有破病甲互鬼附身的，拢来到耶稣遐，风声的人拢来啊，替阮。耶稣医好侪破病的人，各种病，伊无讲拢总，many not all， many。有嘛赶出侪鬼遮一个真趣味即个鬼仔捌伊知影是啥人头前咱就看伊，有一个就讲你是迄个上帝迄个 the Holy One 你是迄个上帝神的迄个。这嘛互我提醒我这故事一开始，敢若在甲咱挑战，在问讲，你敢捌伊？你捌伊是啥人？鬼仔知影人敢知影 ？Do you know who he is？ 耶稣毋准伊讲话因为做 very disruptive 讲道中间忽然间走出来，甲拍灯very disruptive。你透一遍你就知，耶稣讲点点，我看这我嘛拍一个，你点点，有足侪人来。那第二天早起你看耶稣做啥？天还袂光的时阵，耶稣就起来，伊学生搁咧困啊。迄暗仔咧无应该可能，我看是愈甲足晚因为通城的人拢来嘛，可能愈甲足晚。学生还搁咧困耶稣家己爬起来，去到旷野的所在，去到创啊，祈祷，安静祈祷，家己安静亲近上帝。我想这讲出我足大的提醒，咱实在是需要伫无言的中间安静亲近上帝，咱才有法度恢复咱知影家己应该爱做代志。咱知影谁哪有安好日，嘛是互咱恢复，因为咱一礼拜中间伫咧社会，伫
咧工作顶面努力拍拼，有当时无闲甲无心一个人，哟，你知影你的心上有上帝的形象甲样式哦，圣经甲咱讲，咱是照上帝的形象甲样式创造的，有当时啊，咱无闲到参无心人啦，搁一遍倒转来安静的时阵，互咱恢复迄个上帝的形象甲样。连耶稣伊嘛做互咱看。搁一遍，我体会讲，耶稣真正是上帝的囝，当这时啊，伊是100%的人啊。咱人所拄着迄种酸咸甜苦涩，伊会当体会甲了解。伊嘛敢若意识着讲 ，I need to be still， 我需要安静点点伫上帝面前安静一段时间。所以就去遐祈祷，但是袂祈祷吼。毋是干那迄个动作尔，祈祷是一种心态吼。咱讲要用祈祷的，爱用祈祷的心吼来咧看圣经吼，祈祷默想，用祈祷的态度来咧过你的生活。耶稣去咧遐祈祷，啊西门醒来了吼，老师奈无去吼，招伊的同伴做伙去找耶稣吼，拄到伊啊，就甲伊讲啦，哎，咱无共讲啦吼，大家拢咧找你了吼，咱会当理解啦，因为昨暗足侪人的了，吼，昨暗 appointment 签无着的人早起过来啊，吼，足侪人来，然后大家拢咧找你了。你看耶稣甲伊讲啦，后来感觉真趣味，你看答非所问，哦，问这伊甲讲咩？伊讲吼，安尼哦，安尼我咱来别位啦，哦，那大家拢在找你，伊讲咱来别位好啊，Let's go somewhere else。咱来隔壁的迄个针头哦，我嘛在遐同我同工道理啊，因为我来。就是为了这样代志，传工道理，所以就伫咧家里的所有所在，就去陪人传道理。毋过嘛有看鬼吼，嘛有处理代志吼，处理因所需要。但是因为耶稣真爱甲咱斗相共，帮助咱解决咱生活顶面的问题。医病赶鬼，互咱搁一遍好去。总是伊讲，伊上界重要的是传工道理，因为上帝的话本身带着快乐，伊真正爱咧做是，互咱家己得到迄个快乐，互咱有法度徛起来，家己处理，家己面对迄个人生的。互咱得到快乐，但是因为咱的信仰一直拢是安尼，其实外口的人嘛知影，要共斗相共的时阵，互伊无物件通食，互伊鱼仔真重要。当这时啊，都要教伊安怎钓鱼啊，对无？然后你搁进来者，我教你安怎钓鱼，袂有啊，等下钓着已经，就要饿死啊，对无？你爱处理，但是长期来讲，上界重要的是，互伊会当家己处理。这个是较 ，it's a longer road to travel 吼，即较长的一条路，总是会当去到久长的迄种答。若无久来，无得较伊嘛规个拢大互你啊，对无？哦，反正我会做。吼，有人甲我斗相共，耶稣一直咧找迄个平衡，吼，有诶代志是真正重要爱做，总是其他当这时啊嘛是需要。那对遮吼，我
要做伙，甲咱做伙来想几项仔代志。在教会内面吼，我受足久哦，我感觉讲 yes， 都爱讲 pump it up 吼，我爱互人 feel good 吼。但是你拢知影吼，问题是出伫倒位啦。咱应该爱 feel good about God， 毋是 feel good about ourselves。哦，你若所有外口诶 seminar， self help books 吼，会当互家己得到帮助。还是讲迄种，其实讲起来就敢若直销大会就对啦，吼，你 feel good， 讲你当安怎做，砰，出去真快来。有当时我感觉迄敢若吗啡，你知？因为 feel good 了，出去2、3工做了，感觉不消风啊，后尾去拜六就要到，礼拜过来煮一顿吃，个 feel good 的点，然后不错。总是安尼无得到解决，因为 feel good 是感觉家己袂歹，感觉家己袂歹。其实你拢知影吼，感觉家己袂歹，确实会当甲人提升起来。但是代志若无顺利，拄到困难、拄到挑战的时候，人会想来。咱的信仰甲咱讲吼，咱需要上帝，咱是倚靠上帝。我若 feel good about God， 我拄到困难、拄到挑战、拄到挫折的时候，我袂想，我应该会想。我才有迄个气力，知影讲我遮个代志我拢安尼失控，但是it's OK， 上帝无失控，上帝永远坐喺迄个 driver seat， 永远 in charge， 上帝掌管。我靠的是这个上帝，我无需要信心。我只要骨力拍拼，我甲我的部分做好势，我会当承认我的无够额，我实际不过是一个人。咱会当学习，学会晓要赦免家己啦，毋是找借口来讲，无要紧啊，无要紧。我永远爱求进步啊，总是无需要互迄个失败甲我绑牢咧。我的价值无因为即个做了无够好，全咧上来。我的价值是咧上帝的眼中。Feel good about God， 会互咱依持迄个动弹啊，生活的动弹。对安尼，咱做伙来想几项代志。我想教会。你想吼，咱教会存在意义伫倒位？啥物爱有教会？教会，我会记我当下来时有小可甲咱分享过哦。教会亲像一只船啊，船啊，一台船啊吼，敢若会浮吼，安尼敢会当算讲是一台船啊？船啊，若袂当甲人载人还是载货吼，为 point A 到 point B 吼，为遮到遮吼，这船啊，无够额 function。当然至少爱会当浮啊吼。那维持一间教会讲会当浮咧，安尼 it's not enough。都爱人带人对遮到遐。我会当带人对遮进入天国，进入上帝国，会当传福音的教会才是教会啊！爱有一个目标。伫咧地上的时阵，就爱互咱有机会经历到上帝国，就是讲上帝的旨意行伫地面前，亲像伫天里一样。就爱互人有机会 get a glimpse 吼，
互人安尼小可敬仰着。我知影讲咱教会是无完全的人吼，做人自责的所在，总是咱都爱有迄种期待，要求家己讲，咱是毋是当参与伫上帝旨内，互人会当伫咧即个所在经历着上帝国。所以教会的存在是有目标的，有方向的。今年的主题吼，搁一遍是，请你来看吼 ，Come and see。总是咱有一个副题，今年咱一开始对马可福音书头一章开始读起，第二遍咱就看见耶稣来就是讲 Come follow me。哦，我无甲印出来哦，总是咱教会内面的人，咱家己也知影。咱一方面邀请人来 Come and see， 哦，你来看卖咧。当这时啊，咱要求家己 Come follow， 耶稣邀请咱 Come follow me。咱爱跟对耶稣基督，耶稣基督所做的，咱要承接这个使命，咱也要继续做耶稣基督所做的工作。咱免怎传福音，免怎传福音。我感觉吼，你若有个人吼来到教会一段时间了，讲传福音足困难，我想到足困难。我来一段时间了吼，已经拢甲教会连做伙啊，所以我已经无外口的朋友，我的朋友拢是基督徒，安尼足，安尼是要怎传福音？哦，甲外口煞无接触，足困难着。我讲我知，因为阮自细汉就咧即个教会大汉啊，哦，你若是来教会较久的人吼，加减拢有种经验。总是 there's something wrong。耶稣，你看耶稣拢甲外口人接触，哦，甲外口人接触到啥物程度？到法利赛人经学士吼，专门咧研究圣经吼，哎哟，你哪拢甲即种人做伙？哦，那专门甲即种罪人做伙。这宗教人吼，看别人拢看得较低。看耶稣拢甲即种人做伙，那耶稣安怎讲？耶稣看病的人无需要医生啊！我来就是要找人的啊！哦，我来就是要找人。咱需要甲外口人有接触，总是你毋通误会我的意思。咱绝对无看轻外口的人，讲外口是较低的人，什物较。我讲，伫教会内面哦，头拄有讲过啊，是一阵罪人聚集的所在。你毋知影头拄潘长老基督想讲，爱有智慧吼，啥物是有智慧？你毋知影基督徒真正的智慧是啥咧？有意识到家己是需要上帝人，有需要上帝人的意思就是讲，意识到家己吼无够惊。哦 ，I am deeply flawed。我是有欠配啦，无伫外头，无伫甲伫咧生活顶面，伫咧社会顶面有成就、有地位，无毋对，我有骨力拍拼投入，但是知影讲吼，永远无够遐，我有求进步的空间啦。会有好的成就，迄嘛是恩典啦，是上帝所赏赐的。因有侪人甲我白骨力拍拼，有伫较比我搁较骨力拍拼，但是他会无迄种成就。而且吼，每一个人拢同款，厝内拢有迄个 skeleton in the closet， 拢有无互人知影的迄一个面相。We are deeply flawed。真正有智慧的人是会当。毋若敢若知影吼，会当要承认。我感觉大概无人真正毋知影即项代志。哦，有当时也是因为咱身躯边有足侪 audience， 有人在看，有人在看的时阵吼，就爱互人有一个好的印象，啊，佮有好的表现。
但是咧3个半年无人的时阵哦，无人通好 impress 哦，我无需要得到人的 approval 哦的时阵啊，大概无人会讲好，我一粒实在是足好哦。总是要承认吼，迄个是另外一回事。基督徒吼，的迄个智慧就是，毋若知影，咱会当要承认，因为要承认上帝恩典才有可能临到咱的身上。若无恩典要互咱嘛无爱啊。那要甲人分享，咱都要有朋友情。所以其实教会爱要做的其中一项吼，就是帮助咱交朋友。哦，我知影咱中间恁可能我想恁大部分人拢比我较好。我其实吼是一个足安静的人。可能因为我就想嘛，你逐礼拜拢听讲话。总是无咧大家顶起，我就点点。我以前咧学校，以前咧教会甲阮无顺便头，恁哪较安静？只是，爱较 open 哦，甲人交朋友。这是真重要的工作，咱爱互人。但是你知影哦，这交朋友哦。甲咱普通时咧交朋友无啥共款。我知影咱会当交足侪朋友吼，但是你看有当时咱拢无法度传福音。哦，已经捌足久啊，那 effective， 是安怎？因为迄个朋友情毋是建立伫信用顶面的，哦。若毋是建立伫信用顶面哦，你无法度传福音，无法度传。啊，你迄个朋友情，你可能要甲伊传福音，就是伊会讲，哎呦，你一路班呢，哦，你要转迄个，伊会惊着。医院的小组吼，你要开始的时阵哦，阮就有即个足强烈的debate。有个人讲啊，咱用交朋友做开始，主餐哦。啊，有一部分人讲 no， 一开始就是讲，咱要做小组，咱是一个基督信仰做中心开始的小组，用上帝话做第一要紧，做基础。一边讲，安尼吼，袂一人唔敢来啦，吼，袂来啦。做朋友主餐，讲有食的，哦，我感觉迄嘛足重要吼。做一个长老会大汉的啦吼，我嘛较属于即边吼，交朋友。总是我即摆渐渐学习咯，即个袂好吼，因为我的经验确实是，当人来了固定惯势，你要开始讲好，安尼咱才来扎紧的时候，突然大家走了。哦，所以以前就是安尼，拢是来食饭的哦，你会转袂过来。其实这个模式吼，咱早就已经知影 ，it doesn't work。咱自古早咧台湾嘛是讲咱来办托儿所，哦，对安尼看会当捡到传福音的机会，哦，主日路的学生，会当增加吼，通过这个托儿所，甲父母的接触，哦，会当传福音，互因得到信仰入来教会。Did it work? It didn't work. 即摆已经办到全台北市上界大间的幼稚园时啊，总是捡外生，无法度传福音。迄嘛是因为事工变做事业去啊。你看办病院嘛是共款，哦，本来是医疗事工，当伊变做是事业的时阵哦，这就断去啊，就无去啊。哦，毋是敢若台湾，美国嘛是啊，哦，所以 Presbyterian Hospital 啊 ，Methodist Hospital 啊，哦，都变事业去啊。
事工永远都爱是事工。要做这个 transfer 吼，其实我唔敢讲是绝对无可能啦，但是足困难，足困难。一遍都甲做好，来的人伊有迄个 expectation， 伊的期待就是，则袂互人有迄种挂羊头卖狗肉的迄落，来煮餐啊欢喜啊，做敢若叫骗去啊，那太变做伫安尼，那一遍都讲无清楚。总是咱有 practice hospitality， 爱当，互人感觉安尼受到欢迎、接纳、礼拜。所以我读到一篇文章哦，你知影迄个 Google 哦，即大公司哦，eBay 遮哦，因甲公司吼，安尼整理甲有迄落健身房、食物件吼、食的所在，你若忝啊想要困，有迄种淡薄休困的所在嘛。上好就是二四小时拢留伫公司的，上好拢莫转去。安尼看迄个 productivity 吼，迄个工作的效率看会较好。最近我看到一个报告，因转来搁研究这项代志，发现讲吼，毋若无效率，效率倒歹，是安怎？太分心了。工作做咧想讲，有伤侪代志会分心就对啦，无较好，倒歹。要将即个成就感甲 transfer 过去吼，讲遮得到即个 benefits 吼，即个福利，对安尼来工作较好，这转过过来。我看到这种较真趣味，就敢若咱遮个事工就转过过，那 effect。落尾研究讲，安怎才会当互伊的工作效率搁较好？就是互伊伫即个工作顶面得到成就感。然后伊咧做即个 project， 互伊会当感觉足趣味，投入，而且得到效果。我想起来，这有影，阮老爸对音乐遮尔有兴趣，伊毋捌工作，伊一世人毋捌工作过一工。因为对伊来讲，迄拢毋是工作，真欢喜。一直写音乐，一直弹琴。伫迄个顶面得到成就感。所以我即摆学生讲，安要怎应用伫咱的教会内面，就是看咱伫个追求信仰、读圣经。甲人计较的即个中间，要安怎互咱会当得到成就感，会当有趣味啦，就免有即个 transfer， 焦点要放伫对的所在，要有一个 focus。所以咱要倒转来，规个要连起来，规个要连起来，敢若一项靠着祈祷。好个祈祷，你毋知影有当时啊，咱甲人做伙的时阵吼，上帝听临到一个人吼，不管这个人有捌伊也毋捌伊啊，有该求无该求啊，你毋知？是敢若讲伊的，譬如讲一个人若破病吼，上帝临到伊得到医治甲帮助吼，总是这个人因为伊毋捌上帝，所以伊毋知影。可能感觉就安尼啊吼，自然的啊，就臭骨口嘛。而且咱已经学习着，就讲药啊，感冒本来就无药通医啊，就休困，啉白水，休困，啉较济自然就好。总是伊连无起来。咱的姊妹，你咧教我要安怎帮助一个人，会当连起来讲，这是上帝的恩典。然后有个人伊骨力拍拼伫工作顶面，骨力读册，对无？咱有咱的投入，总是你要怎，互伊知影讲，其实
上帝互咱的帮助足大。无否认你的骨力甲拍拼，总是迄原来是上帝恩典。好，你要哪知？就是为着伊的 promotion 吼，伊咧做即个 project 的时阵吼，迄个过程，伊拄着的挑战时阵，你安怎？甲伊做迄祈祷啊，就敢若这样尔。伊才有可能连会起来，知影讲，上帝恩典啊，上帝咧甲咱斗相共。啊，若无咱做时阵，若无法度帮助别人连会起来，有当时咱家己嘛连无起来。咱来祈祷，若无够遐时阵，咱嘛有当时连袂起来。咱有当时嘛会感觉讲，就是因为我骨力拍拼啊，我较骨力啊，我比你较骨力，买水就翘起来。祈祷是一个足重要的要素，靠着祈祷。耶稣本身做互咱看，耶稣是上帝的囝。当这时啊，你甲我相信，知影讲三位一体的上帝，圣囝上帝耶稣，伊就是上帝啊。总是伊做互咱看，需要不时花靠上帝，靠着祈祷啊，才连得起来。对安尼，咱做伙来学习，免都会当咱所要做的事，咱会当较有效率。咱需要定出遐个目标，咱已经知影咱的目标，即摆咱开始敲碎方法、方向。愿主祝福咱互咱对教会，咱看代志会当愈来愈清楚，迄个理想爱出来当咱知影目标伫倒位，我才知影讲我即马需要做啥。当这时啊，愿主祝福咱，伫即个过程中间会当感觉良好，毋是安尼，人看会当答。即个感觉良好是因为 God is in charge 上帝掌管，上帝掌管。你甲我只要顺服，陪伴咱的心，愿意一步一步跟过，做咱应该爱做的部分，甲咱的部分做好。过安尼来，一方面，互上帝讨上帝欢喜，回应上帝的听；一方面，也互咱家己得到。愿主祝福咱，咱做伙同心来祈祷。天父上帝，我感谢你的恩典，因为你愿意使用阮才有欠亏的人。总是阮知影上帝你听阮教训，你大心使用阮，大心亲近人。所以阮向你求讨，愿主你将教会听赐落互阮，互阮深深体会主你甲阮三角同行，阮是大心领受着上帝恩典啊！对安尼，阮做伙要来回应主你的听，无将即个福分霸掉咧，也期待遐个侪侪需要经历着上帝你的听的人，互因也会有相款的经验。对安尼，因也要得到困难、勇气，面对人生的挑战，来帮助因。愿主你继续使用阮，交做上帝你祝福的管道。多谢你，多谢你。愿主你的心也不时提醒阮，会当抽出时间，安静地主你的面前，通过祈祷甲主你三角交流。多谢你，多谢你。同心祈祷，包括耶稣基督圣名。阿门。非常牧师也感谢上帝为你，这个提醒咱，咱需要甲性命关头，咱的主来参加的。
看，一起辅导心，咱来做回